Y mira.现在是往饱和桶加水的。现在这个低水位灯已经解除啊，现在只有一个低盐水灯亮，低盐水灯亮，那么我们可以从这里补水，盐水补充瓶补水。这个盐水补充瓶这里跟这个地方是连通的，可以往这里面加，可以往这里面加，也可以往这里面加。一般在实验中途需要补水的时候，我们往这里加，在实验刚开始之前，我们也直接可以往这里加水。这两个地方都是盐水，它们是连通的。那么现在所有的报警都已经解除掉，所有的水位报警已经解除掉。这个盖子的密封水槽里面需要加水，用水来密封。然后我们可以去到打开操作开关，将温度设定到35度，实验室温度35度，饱和桶温度47度。